个字吗？大的分，玩的开心就好，加油！最后还是去帮忙了。在海边搭天幕确实很不容易啊。悄悄告诉大家，这片海滩没什么人知道，水比较清净，沙子细腻干净，没什么味道。就是我那么以前的港海吗？有小螃蟹，但是跑太快我们挖不到。还有这个长长的挖出来也不知道是个啥，挖了个寂寞。神奇动物也很多，带小朋友来挖一挖是挺好玩的。位置在福州长乐机场的南边。这里是福建的海岸长城，姚梅。平时可以看日出，早上会有玩桨板、冲浪的人，时不时会有飞机起飞，不错吧？我是旅行者丁叔叔，那我们下次见。